vivo 王牌时刻这一环节呢，我们进入到的叫做眼疾手快。有请王牌先生魏天浩来介绍一下这一轮的规则。本轮游戏规则：气球上贴了很多的胶带，撕气球的人需要很小心的把胶带安全的撕下来。小游戏比拼中，获胜次数较多的队伍获胜。 第一轮要接受惩罚的是陈哥和花花，比拼的是杨迪和贾玲。来吧，这轮你们两个要比，根据表情来猜成语。如果在5秒内没有回答出来的话，就凉凉。猜词儿，贾玲姐，让着我，让着我，不让。我老呼之欲出。对面的女孩看过来，心如刀割，一剪梅，我是一只鱼。我老呼之欲出。 来，出成语。喜出花火，洒；喜上眉梢，1:0。哭笑，不是魑魅魍魉，魑魅魍魉。 妖魔鬼怪，2:0。鱼绕梁，鱼绕梁，鱼绕梁。我先说吧。杨迪快，我先说吧。让他。我说让你让我。我让你，把那个饭让给你。鸡飞狗跳，4:0。对。 心照不宣，天哪！下次让你先说。小孩抛完，人走茶凉。哎呀呀，人走茶凉！我都让你，我都没说，我的队友在喊。哭笑不得，不对。 哭笑交叉，悲喜交加，哎呀，正确，悲喜交加，悲喜交加，悲喜交加，6:1，6:1，蛇急救人，蛇急救人，谁说的？谁说的？我说的。 呼呼呼呼，马马虎虎，虎虎虎虎，火，一模一样，，正确 ，yes， 只长记忆，不对，什么东西啊？啊，击鼓，上，指桑。 天古击毅，这是什么成语？不是，是击毅，什么击呀？一拍即合，一拍即合。哇！哭花要女，还有20秒。愁眉苦脸，前锋猴，马上封猴，前麦。 雠局，前麦雠局，前麦，时间到，啥东西啊？这是前因后果，前因后果。哎，那个因是什么东西啊？音乐，音乐啊！主要是猴没有想到是后，前因后果。最终答对题目更多的是我们的守护天使队，花花，此时此刻的内心感受是什么？来吧，是吧？ 我接吗？瞅你们来接，30秒内撕掉3条。花花往前点，对着眼睛。<笑>来，30秒，计时开始。花花是不是看到腾哥过来撕的时候，内心就有一丝丝的绝望？太黏了，这个。你要角吧，我有角了。来，我用指甲先帮你 K 个角。 我跟你说，撕的这个人。
比下边那个人要难受十倍，我会认为心理压力太大了。腾哥那表情，撕就撕吧，你那个嘴叫什么劲呢？你在那儿，你就像一个老母亲一样在那儿。太黏了，这个。六、五、四、三，反住。六、五、四、三。我感觉这气球要被打完了，打完了。哇，赶紧擦擦，成功了，全在身上和脸上啊！哎呦，我这画画，裤子上也不少，我都整这么多，你看看，不容易，不容易。什么样感受？终于，两季了，终于被零了一次。下一轮要比拼的方式又换了一下，这轮来撕的是小童和柳岩，坐着的是腾哥和陈哥。我们来介绍一下游戏的规则。一会儿你们将会看到一幅字，这个字呢是由很多字组合而成的，交替作答。你们看到了哪个字，答不出来就需要30秒内撕掉三条胶带。来，我们请我们的王牌先生把这个字拿上来。哦，3秒钟之内必须接出下一个字是什么啊？从小童开始，我看到了阴，我看到了早，课，我看到了凶，儿，时，口，约，约，这是约啊，它是扁的，约约约约约，对，张，时，时是不是说，时说过了，时说过，鼓，一，二，三，哎，王。王不对吧？有王啊，有王有王，一竖一横，有王有王。干。哎，有事，有事，对，有是是有。对，小童。立六。哪有六啊？六上面那个。哦，有六有六。首呢？首都的首。少一笔。如果是六的话，为什么就不能有八呢？八。月亮的月。月。嗯。对对，他因为是这样的，你看这样，你看我还有日了，还日了，日，哎，日刚才没说过，还有一个那个雾，就是最下面胸下面那个雾，突兀的雾哈，圆，一圆两圆的圆，哪个圆啊？一圆两圆的圆。哇，好厉害呀，这个厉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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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。哦，如果这样的话，那那个厂长的厂也算最下边，就是雾字那一板。哦，一横一撇是吧？厂，厂，对，哇哦，嗯，几个的几，天哪，从中间掏也能掏，哎，可以，四川的川，你侧着看，有三条盖，可以，四川的川，川，没有，不带侧着看的，可以，四川的川，哎，真的可以，可以的，那不就是山？山，一座山的山也行啊。蛋，姓氏蛋蛋的蛋，元旦的蛋。哦，有卜，什么？齐齐哈尔市有叫卜奎大街的那卜啊。我知道，知道吧？我知道那个一竖一点哈。没有啊。哦，他倒过来看。哦，还能这样？蛋吗？他原来的答案都没这么多吧？我估计没那么多。吕，姓吕的吕，双口吕可以。叶子的叶，叶子的叶，哇，叶子的叶绝了，哇，真的耶，我那个叶太厉害了，天哪，这回轮到谁了？哎，我有，红领巾的巾，你这样看，就是红领巾的巾啊。啊，真的有金字还蛮像的，红领巾的金。发明这个游戏的人都懵了吧。小龙，太难了，你们三
二，来来来来，等我等我。时间到。哦，来，特哥坐这儿。来泼吧，沈老爷躲不过去了，来吧。哼，花花，站过来，到我们最悲痛的时刻了。我们是多于心不忍呢，腾哥，不是你得把脸对着中间吧？嗯，三十秒内啊，三十秒内一定要死完，三十秒内啊，只有三十秒啊。那你来吧，我觉得唱歌这个应该会好。唱歌跟唱歌有关系？这有什么关系？计时开始。花花速度也还可以，哦，可以哦。哎，腾哥，还可以，还可以，腾哥。哎呀！哎呀！沈老爷，沈老爷，快浴巾，给沈老爷拿浴巾。没有任何心理准备，聊着聊着突然就炸了。手不是挺细的吗？一条没给我撕下来。将来下一轮。我们沈老爷首当其冲。好嘞，还有一轮啊，最后一轮，这轮我们要求的是问对方刁钻的问题，对方如果在五秒内没有回答出来的话，就凉凉。腾哥和柳岩接受这个惩罚。腾哥跟大黑牛问，来吧。腾哥你自己问问题和作答，同时来接受这个惩罚。腾哥请开始提问。跑男里面你觉得哪三个人最不好笑？我那是有点实话实说了呀。还有俩，这个三二 baby 郑凯怎么样？好，答对了。怎么叫答对了？你也觉得他们仨最不好笑？提问，说出演艺圈三对恋人的名称。我讲的可都是爆炸性的，我跟你说啊，贾玲跟甄宇，贾玲跟甄宇。明天都上热搜。甄宇到底是谁？这个就交给媒体们自己去挖去吧。柳岩和她男朋友。就剩一个了吧？完了，花花跟那个草草。对，是不怪我吧？我没办法了，我今天我必须说出来了。算了，为了我们。小童在边上，你都不说。这众所周知的，我今天都给你们揭秘，我是按揭秘的。让我们认识甄宇和草草。提问：最讨厌圈里中的哪三位女演员？哎呀，现在只能说是贾玲。小童，还有这还有柳岩。因为就说现场的不得罪人呐。哎呀，还往回找吧呢，你刚才说的特别认真。撒谎也算啊，撒谎也算。对呀，你这题已经作废了，你这是硬犯规。这样，我问你一个好回答的，好吧？好，你说。你最喜欢哪三位女的异性？女的异性，女的异性不就是男的吗？小朋友，你是否也很多我？我们老爷今天有点糊涂，怎么了？他哪天清楚过？请问，时糊涂时清楚。最喜欢哪三位异性演员？对，就喜欢哪三位女性演员？就是崇拜也算是吧？别解释，贾玲。小童，柳岩，又爱又恨是吧？而且这次你要再说别人，我们仨就该生气了。真的是啊，来，陈哥提问，说出你认为比你更优秀的男演员。这确实难了。这也太多了吧？就优秀那么一点点的，有没有？就一点点啊，就一点点。高老师，哥哥。你看啊，那边杨迪不是、哦、你这太狠了，先念人家名字然后再补一道。这哥哥，那两位哥哥，
哇哦，当个哥哥永远的都好。想个狠的，来。你觉得你什么时候能达到百亿票房先生呢？太损了！怎么样？我来这么说，直接撕吧。我可不可以自己给自己一个信心？指日可待。咦！太损了！我错了。到今天才有几个人啊？别人谁总拿这事儿说事儿啊？这几个百亿票房里的男演员，最瞧不上哪三个人？只要除了我过百亿的都很烦啊！吴京啊，黄渤啊，徐峥啊，还有邓超啊，我他又弄上来，让跑男家族有点无可奈何。我撕了吧，我觉得。嗯。我遇见这么一个对手，你告诉我，我说什么还？已经投降了，那就撕吧。杨迪，你来，你来。先撕吧，撕吧，来吧。来，30秒，计时开始。柳岩姐，我不希望炸到你。跟柳岩说一下，中间那个交叉的那个。哎呦，又过了，过了，过了。还没呢，还没呢。柳岩是被你吓死的。柳岩姐，你相信我。抱一抱，那个抱一抱。好，一条，一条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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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我挺想快点的，但我做不到啊！放开我！把那毛巾，毛巾，毛巾！挺干净，快！他进脖子里。你看到哪儿了？到哪儿了？都到哪儿了？哦，都到一半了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趁着大家伙儿这么开心啊，我们请我们的王牌先生用 vivo X30 系列5G 手机来记录下这一刻。